紙人鎮在華北群山之間，有一個偏僻的小鎮，叫做紙人鎮。鎮子並不在地圖上，外鄉人極少知道它的存在。偶爾有商販路過，也總是匆匆而來，匆匆離開，因為這裡瀰漫着一種說不清道不明的壓抑氣息。鎮子的名字來歷詭異，傳說幾百年前，這裡曾有一位陰陽師，為鎮子勾邪時失敗，被拉鬼反噬。他臨死前大笑着詛咒道：此地不再有人煙，唯有紙人陪伴。自那以後，每逢大事，鎮上都會出現紙人。一、外鄉人的到來。林浩是一個攝影師，他喜歡探險，尤其熱衷於拍攝民間傳說和廢墟。他從一份舊報紙上看到關於紙人鎮的零星描述，便決定前往尋找。他開車穿越山路，天色漸漸昏暗， GPS 信號也完全失靈。當他終於看到鎮口時，暮色已降，灰白色的霧像薄紗般籠罩着整片小鎮。奇怪的是，街道乾淨整齊，但幾乎看不到活人，只有一些紙紮的人偶站在路邊、門口，甚至坐在茶館裡，姿態和表情都栩栩如生。林浩心裡發毛，可好奇心讓他拿起相機拍照。就在鏡頭中，他看見一個紙人的眼睛微微轉動，似乎在盯着自己。可當他放下相機，紙人卻紋絲不動。二、紙人的宴會。林浩找到一家旋亮着燈的客棧，門口坐着一個老者，笑容僵硬，聲音沙啞：外鄉人，難得㗎，住下吧。屋裏竟然擺着豐盛的飯菜，幾桌紙人端坐其間，像是在參加宴會。空氣裡瀰漫着炸竹和紙灰的氣味。林浩強忍恐懼，隨手拍下一張照片。快門聲響的那一瞬間，他清楚地看到桌上的紙人齋擦擦地轉頭看向他，眼神空洞，卻帶着笑意。夜裡，林浩被奇怪的哭聲吵醒。他透過窗戶看見街道上排滿了紙人，他們一動不動地站在月光下，面朝客棧，像是在等待雜魔。三、舊祠堂。第二天，林浩決定調查清楚。他在鎮上四處探尋，終於在鎮中心發現了一座破敗的祠堂，門口貼着斑駁的符紙，半開半閉。他推門而入，發現祠堂裡供奉的不是神像，而是一排排紙人。他們大小不一，有孩童模樣的，也有老人模樣的，全都面帶微笑。最中央供桌上放着一本泛黃的古籍。林浩翻開古籍，上面寫着：紙即人，人即紙，魂歸於紙，紙代為生。他越看越心驚，忽然聽到背後傳來窸窸窣窣的聲音。回頭一看，那些供奉的紙人正一個接一個低下頭，好像在齊聲鞠躬。四、午夜送魂。天黑後，鎮上突然熱鬧起來，街上點起燈籠，紙人們抬着轎子，敲着鑼鼓，好像在舉行迎神儀式。林浩混在人群裡，卻發現整個儀式沒有一個活人，全是紙人。最可怕的是，轎子上坐着一個小女孩，臉色慘白，眼神空洞，卻在微笑着向他揮手。他的聲音直接在他腦海裡響起：哥哥，留下來吧，陪我們。林浩心臟狂跳，拼命往鎮外跑。可是無論他怎麼拐彎，走到盡頭時，總會再次回到鎮中心的祠堂。整個鎮子仿佛一個沒有出口的圈套。五、紙人的真相。絕望中，林浩翻看相機裡的照片，他驚恐地發現，照片中根本沒有自己，只有一具紙紮的人偶，手裡拿着相機，臉上掛着和他一模一樣的表情。他猛然想起古籍上的話：魂歸於紙，紙代為生。難道自己早已死在進入小鎮的那一刻？此時，祠堂裡的紙人齊齊抬頭，用空洞的眼睛盯着他。他們緩緩開口，聲音低沉：歡迎回來。林浩低下頭，看見自己的雙手已經變得僵硬、髮白，指尖裂開，露出紙張的紋理。六、亡人生還。第二天清晨，有山民路過紙人鎮，
陽光下，鎮子安靜祥和。茶館裏坐滿了笑容可掬的村民，街道上掛滿了宮燈籠。唯一奇怪的是，每個人的皮膚都像紙一樣蒼白，陽光照射下，隱約透出牽庸的紋理。在角落裏，有一個新來的紙人，肩上掛着相機，眼神呆滯卻帶着笑。紙人鎮又多了一個居民，而林浩的名字永遠消失在了人世間。